在加拿大和美国陆地交界的东部，有大约1/3的长度穿过了著名的五大湖地区。这里5个大湖星罗棋布，互相连通，聚集了全世界最多的优质淡水资源。最东边也是最小的，就是安大略湖。小只是比较而言，它其实也有亚洲的贝加尔湖那么大，一望无际，波澜壮阔。湖区的鸟类非常多，经常在水面和湖边活跃的鸟类与人最为亲近。看，它们来了，看它吃不吃苹果啊？哈哈，你先吃一口。哦，来了，就来了。哎呀，吃苹果吃甜了。好，你喂它吧。哦，它怪厉害的，它不让别人来。安大略湖的湖水清澈湛蓝，湖边多是沙滩和石子。湖的周围风景优美，绿化很好，有很多公园，非常适合人们休闲度假。哈哈哈，坐稳的。笨蛋，你吃。终于来了哈，真的在这照顾。它还会下来，有火。你看它大老虎看它。祝愿安大略湖畔永远是鸟类和人类和睦相处的天堂。